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谈一谈什么是最好的丧葬仪式。世界各国的人都有属于自己特殊的丧葬礼仪。拿我们台湾作为例子，葬礼中呢，通常会有西乐队、花圈跟孝女哭墓等等。那么这样的葬礼有什么意义呢？有没有一种理想的葬礼，既能够利益亡者，也能够安慰生者呢？让我们恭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问题里边问的这个现象啊，不是台湾的。台湾的人呢，过去没有这种问题啊，就是因为台湾呢没有一定的宗教信仰的基础啊，也没有比较深厚的文化基础啊，所以台湾呢是非常的浅薄。一股风啊，只要有一个人开始，就变成了大家有风的学习。只要有一个人呢，在什么地方弄得热热闹闹，那大家就跟着学习，结果就变成了这些啊，所谓无知科目啦，还跳脱衣舞啦。这种丧礼里边呢，这种情形出现的。那么在最早的，在台湾的丧礼啊，因为没有那么多的铺张，也没有这么多的钱，所以是呢，非常简单的，这是啊，举行一个简单的告别仪式。而送啊一些这个丧仪里边呢，那个必须要用的用品或者是贡品，也都非常的单纯，非常简单的。那么乡下人的丧礼啊，我们呢看到是非常单纯的，这个披麻戴孝，像这种情形呢，也无可厚非啊。这是中国从几千年来慢慢的形成的一种礼节啊、礼俗啊。那么，但是在近年以来，或者是近10年、20年来呢，我们的台湾的社会的经济情况渐渐的好转了，而许多爱好虚荣的人家呢，就遇到丧礼的时候啊，就各种各样的花样就出来了，又是西乐，不是西药，西乐，这个喇叭、鼓号乐队，另外呢，还有传统的吹鼓手的，吹唢呐的，另外呢还有道士啊，以及呢和尚啊，还有呢尼姑啊，去送丧的，还这个念经的，那弄到在送丧的行礼里边呢，一排就是几公里长，或者是呢几百公尺长的这个大出丧，那使得交通中断，使得所有邻居就不安宁，也可以说使得沿路的人家呢也是鸡犬不宁。但是呢，他们当事人呢就觉得非常的光荣。还有我们看到这丧仪的时候，人家送的花篮、送的花圈呢，往往都把送的人呢名字写得很大，送花圈的人的名字写得非常大，他的商号、店号，但是都写得很大，就是利用这个机会呢去做广告。那一排就是很长很长，很多很多。他们就觉得借这个机会
能够炫耀这个家庭啊，是很有地位的，是很有办法的，是很有实力的，是希望利用这个机会呢，让很多人呢知道他这个家族啊是非常体面的。这是用丧葬的仪式的排场来造他自己活人的一种势力，这虚荣。而对于死人有没有用处呢？大概是没有用处。对于死的亡者毫无用处。从一个宗教的立场来看呢，最好的葬仪就是能够使得亡者安慰、安心，能够非常祥和的往生到天国，或者是到西方极乐世界。那是要用念佛非常庄严、祥和的方式来助念，能够达到这样的效果。同时，使得参与丧礼的人呢，感觉到人呢有他的尊严，人呢有他的价值，人就是到死，并不是一桩恐怖的事，而是一桩非常有意义的一种一个过程。那我们用佛教的仪式大概是到现在为止，我们农禅寺法鼓山推动的佛化葬仪能够达成这样的一个效果，也就是使得往生者能够安详的往生，使得参与丧礼的人感觉到非常的隆重、肃穆、祥和，而有一种安慰感，也有一种安定、安全感，并不是呢吵吵闹闹，丧仪完了以后什么也没有得到。而以佛教的葬仪结束之后，参加的人总觉得自己这次参加葬仪而自己好像得到了一些安慰，也得到了一些成长，也好像看到了一些希望。所谓希望，就是说人死亡本身是一种希望，而不是一种幻灭。要达成这样的效果呢，这个是葬仪是成功了。阿弥陀佛。